咳嗽半个月都不好，别急着吃一堆药，老祖宗留下的土方法，今天就告诉你。中医讲这是寒饮犯肺，就是肺里被寒邪困住了，痰出不来，咳个不停。怎么办？记住，寒者温之，生姜几片，葱白一段，大枣2个，一起煮水喝，早晚来一杯，可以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喝，这可不是偏方。伤寒论里早就讲过，用对了，比你乱吃止咳药还稳。不过也提醒下，如果你咳得厉害、发热、胸闷，别硬扛，及时去医院，别耽误病情。